原产于澳洲的夏威夷豆，原名澳洲果仁。据说啊，是因为移植到夏威夷后啊，才打出名号。于是啊，夏威夷就拿到了话语权，从此世人就管它叫夏威夷豆。但是题外话，我们现在尝尝本土葡萄有多厉害。这个红酒走吧，现在这红酒给我，红酒给，用红酒问，这是，这红酒他提到，他就是，红酒就是甜。最明确的就是红酒，没有红酒，为什么是红酒啊？这是你们家的吗？Yeah.